强风吹飞了浪板，垂挂在屋顶旁摇摇欲坠，一旁的民宅砖块散落一地，还没人清理。这也是台南市七股区的西寮里，即便丹纳斯台风已经远离3天，但从空拍画面可以清楚看到，这里的情况依旧满目疮痍，民众没日没夜忙着清理，但家园已经无法恢复成往日风灾前的样貌。可以看到呢，旁边呢居民呢，这边居民都已经先把这些坏掉的家当跟一些家具呢，通通用到了马路上来。原因就是因为呢，西谷西寮这边呢，当天丹纳斯台风晚上不只是风灾，还出现了海水倒灌的状况。当地居民自己开了小山猫，把民众清出来的垃圾先清除。由于丹纳斯清洗的那一晚，七股西寮里这一边还发生了海水倒灌的情况，因此这些垃圾不只是从民众家中清理出来的，甚至还有从海上飘进来的扇板。听讲半暝啊有迄个海潮啊，上善意迄个海潮啊呢，我一过来啊，你看。对啊，应该是对遐呢都流过。居民就回忆，台风重创的当晚，一度水淹将近1个成人这么高，而且风强雨骤。等到台风离开后，映入眼帘的景象就是家园早已面目全非，好好的住所已经无法住人，居民只能白天忙着清理，入夜之后就到亲友家过夜。等来厝整理理的，到暗。虽然后生祖囝就在有电的所在，看是家里也是台南去对有电的困，透早再上来整理安尼。居民夜夜无法好眠，当地里长也说，七股西寮受灾严重，但是当地居民大多都是年长者，重建之路路遥遥，他们也希望政府能够看见地方遭遇的困境，尽快提供相关援助。东森新闻蔡双全、林炫君在台南的采访报道。